1号10点回德工程医馆运送你的药。那你们还不快去想办法？要出跑了！我们的卤蛇秘方在运送途中被九卤蛇集团抢走了。你讲啥？你跟惠雄卡商叫伊同在开会。我电话有说讲，这个问题目标广告都是很重要。即马你家英雄来带你的小队甲阮美方抢过来，安尼对这个任务有问题无？这样，这个国家的未来就交给你们了，快出发吧！